这项应该说一个体育运动的一个喜爱程度也是在日益的这个加深。很多的国外的棋手呢，国外的这个棋迷朋友也是非常喜欢下这个中国象棋。就之前我们一直都觉得说这个中国象棋上面完全都是这个汉字哈，不像国际象棋它是这个有这个立体的图形。就是接下来我们要为大家讲解的这盘对局呢，也是来自德国第1届公开赛。而且这届比赛呢，坐在我身边的金松老师呢，也是亲临了赛场，作为一个运动员参与了本次的一个比赛。就是关于我刚才提到的这个问题，在你比赛的现场的时候，这个国外的棋手在下中国象棋的时候，有没有这样的一个困扰？关于文字上，特别还有一些这个应该说他们能够参考的这个资料上，还存在有一个翻译的一个过程。他这个有专门的这个华裔的人呢，翻译了这个棋谱给这些外文看啊。当然他们这个水平呢一般啊，但是呢也有一些达到了这个市县级的象棋高手的水平，也是相当不错的啊。那么在这届比赛当中呢，应该说有一盘金老师对战柳大华老师的这盘对局呢，应该说是非常的精彩的一盘对局，也是金松老师执先手呢，先手是战胜了这个柳大华老师。我们大家都知道，这个刘老师啊，在近几年的这个比赛当中呢，应该说他好像说并未因为他这个年龄，应该说这个水平好像似乎有一个又一个反弹的这样的一个阶段。他是这个柳大华老师，他是一直保持一个比较高的竞技状态啊。他是虽然说年龄呢，在这个全国高手当中他算一个几乎算最高的了啊。但是呢，他这个竞技状态保持的非常好，所以说我也非常珍惜这个和柳大华老师对弈的机会，因为他不一定哪年他就退役了啊。这个年轻棋手就下不到这个传奇人物了啊。那么接下来呢，我们就一起来关注一下这盘对局。这个走的兵7进1，刘老师呢是下主7进1，长炮2平3，炮8平5，也下炮8平5，这样就形成一个先手的猎手炮。马8进7，也上马8进7，黑方马2进1，车9平8，车1平2，马2进1，车9平8，车1平2，直接对调啊。这个棋，这个车呀，就出去的话呢，也是不是什么太好的路线也没有啊。因为这个棋也是一个比较正常的棋谱啊。正常的棋谱是冲边兵啊，这高车呀这棋都有。这个直接对车呢就比较稳健啊。这个对这个柳大华老师这个善于攻杀这个风格呢，也是一个意志。这样对调。对调。士6进5，不是。象7进9。象7进9啊，在这个赛后扑盘的时候由于这个我们的荷兰的队友这几个人他就直摇头他说这个棋他根本就对这个在这种情况下这个飞象根本就理解不了实际上呢，这个棋应该说是当前的一个比较好的走法如果你现在要是走别的棋呢，是看着这个比如说荷兰棋手说车就往前压呗但是呢，这棋将来都是帮忙的招法没有什么用还不如这个以静制动这个棋就是体现了象棋当中以静制动。虽然说这个棋看起来不是什么好招，但是呢，它却是当前的一个比较好的走法一种。这是你比赛之前就已经做过的这个计划吗？还是临场想出来的？这个棋应该说是我是也研究过的这个棋我是对这个棋有一个很深的体会这个棋我也是以前也下过相似的类型也下过几盘棋。那么对这个棋呢，我还是应该说是研究在我之前就有一定研究的手法。黑方也是象7进9。实际上黑方现在也不是很好动现在
黑方如果他要收炮呢，这个棋就形成了一个马炮缠棋啊。那么这个马炮缠棋呢，双方啊也是各有千秋啊。所以说这个刘老师他善于搏杀嘛，所以他还是希望保留一些车啊，保留车在家里。士6进5，不是，马7进6，马7进6蹬出来啊。这个刘老师这个子力往前出动了啊。炮5进4，这样呢，红方就获得了一个实惠啊。这个整个这个棋啊，红方获得了一个中卒的实惠。黑方是炮2进4，炮2进4，这个棋不能让他直接这么打过来啊，直接打过来，这边象就危险了。这还是先手，这不行啊。车8平6，哎，我这把车收起来。我这棋如果要是先飞象呢啊，这棋我也看了啊，我如果先飞象，那么这个刘老师有可能走这个炮2平3来压住，压住以后我要是对车呢，我心也不甘啊，我要对车对掉的话扔了啊，将来这个棋有一个马6进4，马6进4蹬中炮和蹬象啊，这样棋我也是落了一个后手啊。如果我这对车以后我要是退步炮的话啊，虽然说这个棋是马6进4解决了，但是他又出现了一个马6进7，还是蹬我象，还把我这个兵给蹬掉了啊，这样我也是不甘心呐，这样我也没有得到什么实惠，对吧？我这个兵又少一个啊，而且对方是先手吃我，所以这个棋呢，我也不甘心，所以说我就直接就走车2，车8平6，啊，这样的你在压马就没有什么意义了，对吧？你再压马就没有意义了。他是下的炮2平7，这是打兵啊，打兵这个棋还是好像有点急啊，打兵这个棋还有点急，还是直接高车啊，直接高车就可以啊，直接把车高起来还是比较好一点。打兵我补象，对吧？车2进4，车2进4。现在黑方啊急于把这个中炮给它清掉啊，因为这个红方这个棋主要这些先手啊全来自于中炮，这中炮呢一个压住的黑方这个炮，这个黑方这个炮当个象使。兵5进1，我不能让他，这棋也是一招两用啊，不能让他车2平5吃我炮啊，我把中兵冲起来。但实际上最主要的手段还是在这里啊，这个车有一个好路了，就车进3盯住这个炮以后，这个炮都有被吃的、被捉死的危险啊！你看，要是盯住炮以后，将来就随便马进4，炮往哪去呀？这都很难受。所以说呢，这个柳大华老师他也不愿意让我把这个炮给盯住。下的炮7平8，他不愿意把我这个炮盯住啊！盯住以后，这个炮就难动了啊，非常难受。这个棋形。仍然走车6进3。这个车是这个道是这个红车最好的道啊！如果让这个黑车抢到了，这样红方不好啊，必须把这道抢住。炮8推6，这个推炮里边也是暗藏了一些先手啊。如果你红方也要没注意的话，下招黑方有这个卒进1冲的棋啊，你这里一飞，他这里边一蹬啊，这里边打马再蹬炮，这就输了啊！这棋黑方就输了，红方就输了啊！不能让黑方把这个卒进1走上，所以说是先走马进4，先跳出来，别让他这个卒进1冲上来。炮8平6，又打下马啊，那我这匹马还得走啊，又往上冲。马1退3，退马。炮5退1，退炮啊，退炮是为了防止黑方这个马3进4蹬出来啊。这棋要让黑方把马3进4蹬出来，黑方反先了啊，这个中兵都给你蹬死了啊，这是绝对不行的啊，必须要断道，不让他马3进4蹬出来。炮6进2，炮6进2，这个刘老师啊，他的想法是这个炮6进2以后下把他出将啊，他要出将以后把这个兵打死啊，那么这个棋还是不错的啊，黑方还是不错的啊。兵7进1，这步棋是好棋啊，这步棋是在这个局部当中的一个抢夺空间的手段。
本来呢，在这个现在大家看啊，这些点，这4个角啊，加上这面都是没有什么战术纷争啊，都是很和平的地带啊，就双方的大指你看几乎全部集中在这块上啊，这块是叫中心呢、焦点啊，这块是这个整个双方攻击的焦点，特别是黑方啊准备拿掉红方的中兵和中炮，对吧？红方呢就是想保留这个中兵和中炮，甚至把中兵过河啊，所以说呢，双方的真正的攻击点呢都在这边。那么在这边怎么能够取得在这里的控制权呢？啊，这边就是需要一些手段啊，这个其实就是一个最好的手段，弃兵是最好的手段。7个兵，虽然说这兵非常大，但是弃的非常直，它吃，对吧？它吃，这样红方在马七进8，哎，大家看啊，这个棋，红方通过弃兵跃马以后啊，下一步啊，这步棋啊，黑方无法阻挡啊，马8进6无法阻挡啊，这样实战当中他是顶马了，对吧？啊，他顶马，对吧？他只能顶马，他出将也不行，出将我一蹬，他打我车我就打他车啊，他要这是打我车我反打一将，这样得指这不行，对吧？所以说我这步棋打车是绝对先手啊，这个马一跳上来，这步棋是绝对先手了，所以说他这里顶了一下啊，这也可以啊，顶一下我这再一蹬，对吧？他这车只好离开这些道了，这样我这个炮就彻底安全了，只好离开这个交战主战场，将一军为落象啊，这就通过这几个回合啊，大家看出来就是能够看出来了，本来在这个交锋当中啊，在这一块呢，双方应该说是势均力敌的，在几步之前，对吧？在这个棋的时候，双方是势均力敌的。在这一带呢，黑方有车、双马、双炮啊，在这一带战斗，红方呢是车马炮，这样这个炮有点作用啊，这加中兵啊，在这一带争夺，但是通过红方这个冲兵、跳马啊，然后再冲啊，这样几个回合转换下来，大家看啊，这个车呀被红方赶走了，那么整个这一带呢，现在是红方说了算了，红方的车马炮兵控制了棋盘的中心啊，控制了这个要道。那么所以说红方啊，在这一段呢，先手还是有所扩大的。卒3进1。所以说，在这一带，你看这个棋，黑车是无法说发挥作用，但是黑车也不能永远车在底线呢，车在底线那不输定了吗？对吧？所以说黑方啊，在这里边又找到了一条路啊，把这个车呢，他准备退到这里啊，在这里边呢构成第2道防线啊，本身这头1道防线呢被红方冲破了啊，他准备通过冲卒啊，在这里边构筑第2道防线啊，退车。炮5进1。我走的是炮5进1啊。实际上这个棋不好啊，炮5进1不是太好的棋啊。实际上这个棋应该走车6平2啊，更加这个好一点啊，应该说比实战要强啊。这样呢，黑方也不敢出将啊，将来红方这里通过这里一将啊，红方这里可以通过一将啊、一收肋炮啊、一蹬马呀啊，这一系列手段呢，红方啊这个棋优势更大，应该走车6平2啊。当时我为什么没有走车6平2呢？我就感觉我就不想让黑方啊退车把这条道断上，他只要一断道，将来他再一立中车，这其实红方就没有什么棋了啊。实际上这恰巧是没有啊，恰巧是没有。你在这里边的时候呢，啊，现在这种情况红方是不敢打兵的啊。你看红方如果打兵，这里边看着挺好，这里打底象闷攻，这里边打马，实际上是没什么用啊。你一打兵，他就打你将，他这里边有打将，打你将啊，你只能落士啊。你要落士，他又搁这里边，他就把这匹马冲上来了，冲马跟你对马，对吧？啊，或者是走这些啊，他或者是他不打将也可以啊，他直接蹬马，你打兵他直接蹬马啊。你如果打马的时候，你打马啊，他也可以打你将，打你这匹马啊，也可以蹬你啊，这就是这个其实没有棋的啊，在这里边是没有棋的，所以说呢，我就忽略了啊，这个就有点忽略了，所以说我其实就没有看，我就认为啊，这个脑子里就认为这个炮5平棋打兵是没有棋的啊，实际上现在确实没有棋，但是如果我要平车的话，
黑方如果退这个棋的时候啊，黑方车退竹林的时候，我这样我就有打兵了啊，这棋我就可以打兵了。这个因为它啊，对，因为他这个车正好到这里边了啊，他既不牵走底象，而且他的车位置又很差。我这个炮挪开以后，这个马还蹬车，这个一打蒙攻，他怎么办呢？他如果再跳马的话，我这里打马，哎，这里边还蹬个车啊，这样马就白吃了。所以说呢，我知道这个棋在这里边打兵是没用的，所以说我就没有计算它，我就没有计算到，我如果平车以后呢，他再退车的时候，我这打兵就成立了，所以说我还是应该平车。这里边实战当中走的是进炮，他车2退6，进炮的车2退6，马6进5。这棋我就给他蹬了啊，这个棋下边就给他蹬了，我怕他顶我啊，这里边象3进5，飞我，兵5进1，冲，炮6退2，炮6退2，他这匹马现在动不了，你看他前后都动不了啊，但是车看着我炮，所以说他现在还不要紧，退炮。炮3退1，炮3退1也是不好啊，不如走车6平2啊，我还是应该走车6平2这个棋手段。车6平2还是这个棋最好的招法，实际上这步棋也没有什么用。卒3进1，中3进1，士5进4，士5进4，炮6平7，炮6平7，炮3平5。啊，又是一个软招啊，在这里边呢，这里边的时候呢，红方啊一定要，红方一定要小心啊，这里边红方一定要小心啊，这里边这个刘大华老师这里有个陷阱啊，红方不能陷去，比如说红方如果要是不小心走这里，炮平3，啊，他这个棋是个假招啊，你看着是把这匹马拱死了，但是人家有退，啊，他走别的不行啊，这马他只有退马一条道，他一退啊，这里边你一打炮，他一落你啊，你如果打马，对吧？来看你如果打马，你这里看是折纸了吧？但是哎，人家有一个吃你炮的棋，这是吃你炮，一吃你炮，你就炮没地方躲呀，走这是支，走这是象飞，你只有平着人再吃啊，这样吃对儿，哎，反而黑方找回一子以后啊，黑方还好一点啊，黑方过个卒，黑方还好一点，这样棋红方就吃太多亏了。所以说这个刘大华老师，你看这个棋下的他还是暗藏了不少招法在里边啊，这对炮的时候不能平炮对啊。但实际上我这个棋下的还是软啊，他如果打炮的时候，我这个炮3平5还是软啊，应该走什么？应该直接打，就是直接打了就可以啊。打了一落我啊，我这里有一个马进1蹬，蹬上来啊，这里边他肯定是不能让我马1进2蹬啊，对不对？他如果退马的话，我这个马1进2很厉害，他一蹬炮我这里卧死他，对吧？他这个棋就没法防守了，就输了。他如果冲兵的话，我这里一蹬，大家看我这里一蹬啊，蹬这里边还有挂角，对吧？这里边还有挂角。他如果出将的话啊，我就这么蹬啊。这个棋是我没注意到的棋啊，这个棋很厉害，马上进1这么蹬。他现在不能飞象，他飞象我这边一吃马死了，对吧？啊，他如果不飞象的话，他这匹马没好兜去啊。他走什么？我这里一蹬一将啊，这就赢了啊，对吧？你要电马我就吃死你马，你要进将的话呢，我这边一吃啊，这象也是将死啊。所以说呢，这个棋还是比较简明的啊。这里一蹬，啊，这里一蹬的话，他如果他是退马啊，如果他是退马，我就将啊，大家看将啊，退马我将，然后再走车6平4啊，这样棋赢的也是很干脆啊。这棋正好他不敢支啊，下把我就蹬象将啊，反将啊，啊，这随便走啊，或者这个炮将都是赢棋。好，这里边呢，我又是走出了一个机会啊，这个机会又没走好。实战我是走了一个他对炮啊，在这里边，我这匹马在哪？在这儿啊，这炮3平5啊。
黑方是马6退7，退，车6平2，炮7平6，车2进4，这是吃啊，这个马7进5登，象9退7，退象，车2退3。这样红方的优势就小了很多啊，但是还是有优势，因为这个兵啊非常大啊，兵非常大。卒3平2，马2进4，这匹马搁这里也没有用啊，必须要快速的移动到主战场。士5进6，马4进6，士4进5，马6退7，登兵2进1，马7进8，炮6进7，炮6进7啊，大士啊，大士。马8退6，这样登炮，这个棋啊，登炮啊，这主要是为了将来我要车吃马，对吧？因为他这匹马这里看着双象，我这个兵换不了双象，换一个象我又不肯，对吧？我如果直接吃马，他这里随时有对啊，这个棋也给我搞得很不愉快啊，他这随时有对，所以说呢，我就先登下炮啊，等他炮走的时候呢，我再走车2平7啊，这样他正好就没有对车了。炮6平7，车2平7，哎，这里正好吃啊。马3进1，这里边他正好没有吃马，当时我合计他是不是应考虑走炮7平9啊？炮7平9的时候他就有这里就吃我马，我马随意登，他这里有对车的棋啊。但他平到这儿就没有吃马了，吃马我这里有登对儿，对吧？你再对车我白吃你炮也是输。那么他这里边他没有吃马了，他就只能逃马。兵5进1，哎，他这一逃马，这样兵换双象啊，这个棋就优势就大多了啊，比换一个象优势大多了。象7进5，飞了啊，这打一将，对吧？将5平6，车7进3，先吃下马，这个是一个非常好的过门啊。马1退2，他退我再将，对吧？上将，对，这样呢正好车呀把这个马看住了啊。你要是直接将呢也不错，但是呢不如这个好。这样呢，他这匹马在这里还有一些防守能力。对，我这车呢还没控制住他啊，这样吃一下他退，我再一将啊，这样就控制住这匹马。马6进7，哎，这个棋是好棋啊，这棋啊正好啊把这个车呀别到外边啊，别到棋盘的外边，然后呢我这边这匹马呢这个炮只要随时一退呢，只要下步我这个炮一退呢，这里又是将死，哎，这里也是将死啊，这2步棋都是将死啊。车2退1，他不想让炮别住啊，他只有退车。炮5退4，哎，这个棋杀法来了，现在是要杀，先炮将啊，他带上以后我再马一将啊，这样就绝杀。马2进3，马2进3，车7退2，这是吃了，这没有用。这丢一个，这样车2平6，啊，这样带累不车啊，炮5平4，这样就结束了啊。这样带上以后呢，这棋你吃我炮我就一将啊，这里一将就将死了，对吧？你不吃我炮，我也是这么一将啊，就将死。那么这盘棋呢，我们呢就为大家教到这里啊。就是这盘棋，柳大华老师也没有什么非常明显的一个错的地方哈，还是我觉得金老师这个棋走的非常的紧凑，最终呢这个赢的也是这个杀法上也是非常的精彩，当然终局的还有一定的这个机会，那个现场的时候可能没有这个更多的时间去计算它哈。对，那个棋主要是靠感觉啊，我感觉这个棋要是给这个像什么。赵勋新了这样杀法凌厉的棋啊，这个棋很快能看出来啊。这个棋我这个棋看这个杀法呀、还是慢啊，看了半天也没看出来这个棋啊怎么能够得指啊。但是后来侥幸也是赢了。我觉得这个金老师还是很谦虚的哈。那么这盘棋呢，我们也是先为大家讲解到这里，咱们稍事休息，一会儿回来。